我告诉你一个秘密。我在第一次见到你的时候，我就觉得，哇，怎么这么帅呀、啊？然后呢，你又对我那么好，我就觉得你肯定会是我男朋友。所以告诉你个秘密，你这个话之前就说过了，而且也是喝醉酒的时候。我说、那你不是早就知道我喜欢你？对啊。